想进 Asset Management 却分不清公司梯队，一张图带你看懂资管圈鄙视链。首先是 Tier 0，属于行业天花板，资产规模大，平台光环最强，代表公司有 BlackRock、Vanguard 和 Fidelity。然后是 Tier 1，各家公司优势突出，部分核心团队含金量很高，代表公司有 PIMCO、摩根大通资管、Capital Group 和 State Street。接下来是 Tier 2，在特定领域或地区影响力较强，也是不错的职业起点，代表公司有 T. Rowe Price、富兰克林邓普顿、摩根士丹利资管和 UBS 资管。最后是 Tier 3，聚集了不少精品资管公司，细分领域实力不容小觑，代表公司有 Wellington、Neuberger Berman、DWS 和 Artisan Partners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公司 Tier 高不代表所有团队都更有含金量， Tier 1或 Tier 2的核心组有时比 Tier 0的边缘组更值得加入。资管行业也非常重视 referral， 想进目标公司一定要提前寻找内推，后台私信我们获取专属资管求职评估和内推方案。生涯求职专注留学生求职。